如果一定要为中国外交风格找一个形象代表，我愿意选择《西游记》中的孙悟空。这个形象来自于中国古典文学名著，有鲜明的中国文化与元素。孙悟空忠诚坚定，善恶分明，本领高强，在中国家喻户晓，从领袖到老百姓，从老人到小孩都喜欢。 在国际上也很有名气。